宝石，卡托夫要出来了。哎呀，他们怎么这么笨呢？直接上2楼不香吗？他们可能眼神不好。哦，太棒了！我找到第1颗宝石了。哇塞，我又找到第2颗宝石了。你这运气也太好了吧！我可以做队友吗？当然可以啦，只要是高手就行了。这样才能算是高手呢。像我一样，每次都能找3颗宝石以上，而且次都能顺利过关，这有点难哦。不好，你的队友遇到麻烦了。哎呀，他们怎么那么着急去安装呢？不行，我得尽快找到剩余的宝石。奇怪，这里的宝石怎么不见了呢？宝石可能在1楼。不行，看来我要出大招了。卡托夫跑下来了，你可要小心点哦。奇怪，剩余的宝石怎么找不到呢？算了，看来只能出大招了。太棒了，总算找到第3颗宝石了。你赶紧去安装吧，你的队友又遇到麻烦了。哎呀，他们怎么不知道躲起来呢？现在就算我着急也没用呀，还差1颗宝石没找到呢。对了，顺便告诉一下大家，用手机看这么精彩的视频不过瘾，用抖音电脑版看，大屏看视频更过瘾更清晰，网友弹幕互动更流畅，还可以免费设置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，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吧。奇怪，最后1颗宝石到底藏在哪呢？可能在2楼。我估计最后1颗宝石应该在小西的手上。奇怪，他为什么还不下来安装呢？哎呦我去，又被凡妮莎坑了。快找个地方躲起来吧。太棒了，果然被我猜中了，我们成功了。呀呼！